天天讲。哪个地方需要听经，像中国佛教会啊，这个佛系啊，去请法啊，佛系派团员去讲经啊，讲完了回来，不住他地方，这样才行啊。啊，昨天陶会长听了也很欢喜，哎，说这个好啊，将来培训弘法人才呢，北京佛协来主持啊，培训这个管理人才呢，让各个省呢他们这些佛学院去培训，那我说这就对了啊，我们要求的真的三不管好啊，啊，不管人，不管事，不管钱，你心都清净呐。啊，我答应建100个学校，也要不少钱呐。啊，钱从哪里来了？有一些人呢，专门喜欢做功德，不愿意出名的。啊，我电话给他们也联络，告诉他行不行？好，没有问题，那这个钱就来了。一个电话，这100个所学校钱就马上就来了。啊，我说钱不必经过我的手，学校接洽好，你们自己去送。啊，一定多做好事，多积德了。你这个福报就无量无边了啊！你们谈到奖金，回国奖金到哪里去讲？啊，你们要提出意见了。今天下午在聚会的时候要提出来呀！啊，陶会长就讲了，他说从我们北京，啊，他的是广济寺上，哎，他说从我们广济寺开始。我们先一个点啊，在广济寺讲，我说行。